没有疫苗，没有特效药。最近有一种病毒，身边感染的人越来越多了。甚至中疾控还发出来提醒，人偏肺病毒进入高发期。人偏肺病毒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我老婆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家人们点赞欢迎。家人们大家好，其实早在2001年，人偏肺病毒呢就已经被发现了，目前并没有发生过全球大规模的流行，近期感染的人多了呢，才进入了我们的视野。它是一种引起呼吸道感染的病毒，通常表现像轻度至中度的感冒样症状，比如说咳嗽、发热、流鼻涕等等，持续症状在1周左右。但是呢，也不能忽视了它的严重性，在老人和孩子这种免疫力比较低的群体，是比较容易出现重症病例，甚至发生死亡的。目前并没有针对人偏肺病毒的特效抗病毒药物，治疗措施呢主要是对症治疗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好预防，出门记得戴口罩、勤洗手。咱们家里呢也可以备上一个常用药，关键时刻能够用得上。人偏肺病毒呀，和大多数的呼吸道疾病一样，最常见的症状呢就是咳嗽、咽痒、咽痛。经变这样是风热咳嗽，就可以对症使用吉脂糖浆，它是由鱼腥草、四季青、金荞麦等8味中药组成的，能够宣肺止咳、清热化痰。还有像平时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呼吸系统的症状，比如说咳嗽、咳黄稠痰、咽喉肿痛、慢性支气管炎、痰多、痰黄，都可以用它来治疗。对于免疫力低下或者是有基础疾病的人群呢，如果病情严重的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根据医生的诊断来判断需要哪种治疗方式，并积极的配合治疗，才能够尽早的痊愈。各类病毒高发，预防千万别忘记出门戴好口罩、勤洗手，少去人多的地方。饮食方面呢，可以适当多补充点优质蛋白，多吃点瓜果蔬菜，补充维生素。另外要多运动，增强身体的抵抗力。点赞，家人们！